很多，这都是给那个妈妈和那个女朋友准备的吗？哦，这底下还有花椒哎，哇，这个特别贵，这个贵吗？贵，4000多一，这个是，哦，冬虫草，曹老师，这些都是你的吗？不是，不是我的，这不是我的，你们陷害我，我根本就没有这些东西。 对，我发现主要的两个，补的东西，一个是燕窝，一个是花椒，所以这两样东西，你觉真的觉得对女孩子是有用的？哎，对，因为花椒它没有别的东西，它就是胶原蛋白嘛。我说句实话，好多人喜欢吃鱼翅，我觉得没必要。一是这鲨鱼挺惨的，而且我觉得鱼翅它没什么营养，你这个东西你吃它干嘛呢？你还不如吃花椒呢。我们还是呼吁不吃鱼翅。对，没有买卖就没有杀害花椒。 燕窝，燕窝，好，吃燕窝也挺残忍的。你把燕子夹给吃了，老感觉吃了一套房。我前两，那是这家吧？那你想一想，那只公燕子的感受，它飞出去了，约了一个母燕子，两只燕子要做一些传宗接代的事儿，带着这只母燕子，呜，飞回来了。哎，窝没了。What？ 气氛就非常尴尬，他还得赶紧跟这个母燕子解释，是吧？我真的没有骗你，我是有房的。 房呢？让人吃了是吧？你说怎么回答？是的，是让人吃了。嘉儿，你看这个，我刚刚注意到这个，你觉得这个会是什么？酱油、醋、红酒。红酒为什么装在一个塑料的瓶子里面？这个降血压、降血脂，那什么，我母亲拿红酒泡的洋葱。洋葱为什么用红酒泡？不是把洋葱已经滤出去，这泡完的。对。哦。 是药，这个在法餐中间是帮牛肉去腥的东西。<笑>你懂好多哦。我想问一下金子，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，你跟妈妈生活在一起，对不对？嗯。多长时间了？2年。你不是说你一直很喜欢叫朋友去家里吗？对。很多朋友在家里的时候，妈妈参与吗？参与。她这不是那种比较老派的，和大家不能融入在一块儿玩，她还特别喜欢和年轻人一块儿。 吃饭，他肯定喜欢。但你们能习惯吗？能放松吗？有长辈在桌上，对啊，很放松啊。能说黄段子吗？不，平常也不说。<笑>这没什么大劲。年轻的时候都说完了，就是该体验的都体验过了，到了现在，到了人生的都已经开始健身了嘛，已经奔40的人了。好多人啊，年轻人现在不愿意和父母住在一起，是为什么？我总在说，人啊，总在寻求自己。 生活当中缺失的东西，因为他从小都和父母在一起生活，所以他长大了，我就不想在这种环境下生活。是，我呢是从小就在北京自己一人生活。我8年没回家过过春节，因为我大年初一就得演出。然后呢，随着我母亲她年岁越来越大呢，我肯定是希望能多跟她在一起，就是你没有什么你才想要什么。对对对，人总是这样。 对，妈妈会不会就是什么在旁边说什么穿多一点啊什么？不，教朋友不要交这种朋友。我母亲就不这样。嘉儿今天穿了3件毛衣来的。不是，今天早上我妈妈是跟我这样说的，要穿多一点，北京很冷。然后我穿了一个超级厚的衣服，下飞机以为我在非洲了，真热闹。对，何老师，我觉得还是和年龄有关系。你比如说我的学生这样描述他们的假期，回家之后前3天，哇，亲啊。 第4天就开始嫌弃，哦对，是，而且是彼此嫌弃，但是分开了就会彼此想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看着父母岁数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包括我们自己也开始有家庭，自己也开始面对更复杂的生活的时候，慢慢就好了。那我觉得烦这个东西也是一个福气，我觉得。 当然，好像过几天就是母亲节嘛，不用我们去祝福所有的妈妈，因为你自己记得对你的妈妈好，就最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继续来看，怎么这个冰箱看不完？哇，他们家他家冰箱看了好久啊。